很多都说在新疆这边挖玉，在我们这样的河道挖玉，每天不赚个1000来块钱，在这个地方太不值了。一直建议大家不要来挖玉，挖不了什么玉。这个河道并且来说是没有什么玉的，更何况是赚不了什么钱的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罐儿哥。新疆无人区河道挖玉，无信号、无网络，长达90天之久。90天的时间，看一下我们到底能挖多少玉，能捡多少的精品好料子，最主要的是能赚多少钱。这会儿的时间，我还是在我们的露营地，这里安全帽的帐篷，其他的全都是我们所有挖玉人的帐篷。每个人每个帐篷颜色都是不一样的。这个小小的帐篷，安全帽的安全帽，长期戴个这个安全帽，我们就叫做安全帽。熟悉的、好听的名字，好记的名字。这个红色的帐篷，面条的，还在红它的包。在这个河道的所有挖玉人，个个都是样样精通，什么红补补啊，那全都是小 case 了。看一下，给我抓一下。充手机全都是用这种小的太阳能板，薄薄的。出发挖玉了，他们所有的挖玉朋友都已经开始了，在这个河边，还是在昨天的位置，1、2、3、4，还差一个人呢，挖的一个大坑。我今天就接着这个位置挖。昨天整体来说不算太理想，还算一般般嘛。一排排就在这个地方开始挖玉了啊！先来个小的，这个是细料子哈，还可以啊，颜色可以哈。1个小时左右了，我这里还有一个陪伴我的人，4点多钟这个样子了。这个就是我昨天和今天挖的一个坑，小红今天挖了1个小时、2个小时吧，这个样子就搬了这么大一坨地方。那边是瓶子他们挖的，青料子有棉，背面是浆。这种料子我们在这个位置4、5的位置都不要的。通货料一是背下去特别远，背出去根本值不了什么钱。这个料子根本都是没用的，丢在那里吧。虽然说是一个糖料，也是没啥用，肉不怎么好，也拿回去吧，它全是肉，青白玉好，全是这种碎裂，形状还不咋地。这个板料子看起来还可以，能不能去加工一个啥？很多都说在新疆这边挖玉，在我们这样的河道挖玉，每天不赚个1000来块钱，在这个地方太不值了。要是按照我们今天的这种挖法，那我们每个人基本上都是大白板，几个人整天就在这里挖，每天的收获少之又少。昨天的收获相对来说要大那么一点。在这个滩上挖玉，一天收获可能还可以，但是偶尔几天可能甚至很长时间都是挖不了什么玉的。努力之外，运气也很重要。就像昨天一样，小宝在那个地方一挖，就挖出来2块手把件，特别好的。今天在这里来挖玉，什么都没挖到，没有一块我看得上的。所有的通货料都是不要的，都是不背出去的。我们只背所有的精品料子。走这种河道的话，都要走几十公里。在这个地方来挖玉，我认为是不值得的。挖玉的这边，我们都是在这种悬崖边上，全都是这种悬崖。这个上面还有一层，落一个石头，那整个人受不了的，好几十米高。每天的挖玉情况都分享出来。这90天的时间来看一下，到底我们可以是可以赚多少钱，这是最主要的。第2点，看一下我们到底能挖多少玉，是不是和大家想象的是那么的好挖玉，是那么的容易挖玉。今天的挖玉生活都结束了，我们明天继续给大家分享我们所有挖玉人的生活。再见。